你刚才也听太医说了，北北这种情况十分的罕见，是种种巧合之下才出现的，太医根本就治不了，甚至束手无策。我之前也和你说过，我回京城是有私事，除了涵涵的缘故之外，主要还是为了北北的病。北北能平安长到现在，是你帮他压制住了胎毒。没错。你知道该怎么治？压制胎毒跟彻底治疗是两回事，我解释了你也听不懂。总而言之，北北的胎毒可以治，但是涵涵，你在干什么？摔伤了没有？没有。你躲在门后偷听？真的呀。娘亲，不怪北北，是我自己好奇，想知道你和爹爹在说什么。我没有怪你们的意思。都听到了什么？爹爹，你们说话的声音太响，我都听不清楚，往前挤了挤我就摔出去了。娘亲，你们在说什么？你想知道吗？我听到娘亲说我名字了。我也听到了。娘亲，你是在和爹爹说北北的病情吧？是啊，北北他真的生病了，很严重吗？涵涵，你是因为担心北北在躲到门后偷听的吗？我就想知道北北他到底怎么了。北北他没事，就是一点老毛病，吃完药多休息一下就好，你不用担心的。真的吗？可是周爷爷找来的太医给北北诊完脉后脸色都很难看。涵涵，你不相信娘亲说的话吗？北北的身体一直是娘亲照顾的，太医不清楚内情，所以不敢给北北乱用药，没有别的意思。你啊就别担心了，有娘亲在，北北他不会有事的。那就好。蠢。要不然你来，站着说话不腰疼。爹爹才蠢。县主，外面来了几个人，说是要找县主。谁啊？是一男一女，还带着一个半大的孩子，那位姑娘说她叫青罗。应该是青罗和孟文浩，他们从天牢里出来了。沈家的巫蛊案查清楚了，娘亲的嫌疑洗清了。已经没事了，本来我想去天牢接他们的，一回府我就听说太医上了门，把我吓了一大跳，都没顾上跟周伯见人。我也不知道他们是怎么找过来的。既然是娘亲认识的人，那直接带他们过来吧。是。咱家看你们就是给脸不要脸，给咱家狠狠的打，打死了也没事儿。你们是什么人，竟敢在这里放肆？周管家，救命啊！这群人要活活打死我们，周管家，快救救我们！一个阉人，来我的县主府有何贵干？这么说来，你就是陛下最近新封的那个什么安平县主？听说安平县主是在乡下长大的，既然乡下泥腿子出身，就别妄想洗掉一身泥巴味儿，飞上枝头当凤凰。有些东西不是你该妄想的。你一个小小的阉人，竟然敢这么跟县主说话，好大的胆子！哼，来人，给咱家打他的嘴！我看谁还敢动手。哇，周爷爷好厉害，完全不比以前差。小世子过奖了。周管家以前是做什么的？周爷爷以前是禁军的总教头，保护过皇祖父，后来年纪大了才跟着爹爹来义王府做管家，很厉害的。你家主子是谁？让他出来。你是哪个宫里的太监？你主子到底是谁？不肯说是吧？殿下，殿下救命，救救奴才。沈婉，你好大的胆子，竟敢对我身边的人动手，还不把人给我放了。公主殿下，您快救救奴才，这个贱人想杀了奴才。还不快去把小福子扶起来。殿下，您得替奴才做主。行了行了，赶紧把他给我带下去，连点小事都办不好，血乎乎的恶心死了。不知我是哪里得罪了十三公主，你要让身边的太监带着这么多人来府上打杂，还伤了不少的工匠。你不但打了我身边的小福子，还把他带来的人也都打了，你好大的胆子，你还不给本公主跪下？本公主让你跪下，你居然敢不听？你信不信我让父皇砍了你的脑袋？十三公主，不知公主大驾光临是有什么事吗？这是谁？
她是我十三皇姑苏贵妃的女儿，性子很难缠。你爹爹的妹妹？不过我爹爹很不待见苏贵妃，对她也很冷淡，所以我也不太熟悉，不知道她来干什么。本公主是看在三皇兄的面子上给你几分脸面，你一个小小的王府管事还敢质问起本公主来？你识相点，现在就给我滚开，本公主今天是来找沈婉的。十三公主有所不知，老奴正是奉了王爷的命令，暂时替安平县主打理府宅，所以安平县主的事也是老奴的事，老奴无法不过问。三皇兄让你来替他管事，疯了吗？上次我还看见三皇兄在皇宫里牵着他的手，难道三皇兄还真的看上这个丑女人了？三皇兄这什么眼光呀，这种破烂货他也能看得上？十三公主，王爷是您的兄长，更是义亲王，还请您言语上尊重一些。哼，你个老东西算什么，竟然敢训斥本公主，这一巴掌就是给你长长教训。你凭什么打周爷爷？韩寒，你怎么也在这儿？周爷爷，你没事吧？小世子别担心，老奴没事。十三皇姑，你太过分了，周爷爷哪句话说错了？你凭什么打他的脸？本公主教训一个奴才，这还需要理由吗？韩寒，这事跟你没关系，你别来掺和。你打了周爷爷又侮辱我你姨母，这当然和我有关了，你给我姨母还有周爷爷道歉。什么？你让我给一个奴才道歉？你道不道歉？这天底下还没有主子给奴才道歉的规矩，就算你去找父皇告状，父皇也不会怪我的。你，世子您冷静点，老奴没事。十三殿下，老奴身份在卑微，也是义王府的奴才，俗话说得好，打狗还需看主人，十三公主就算不把老奴放在眼中，世子却是义王殿下的嫡子，更是皇家长孙，以十三殿下的身份，只怕还没资格训诫他。你说什么？如果十三殿下觉得老奴说的不对，老奴可以回禀义王殿下，去淑贵妃娘娘的金华宫里好好说一说。算了，看在他年纪小的份上，本公主是长辈，懒得跟他一般见识。十三殿下明白就好。都怪你这个贱人，不愧是当公主的，得罪不起义王府，就把气撒到我娘亲身上，欺软怕硬真是厉害。沈婉，这一座府邸是本公主先看上的东西，识相点你就趁早滚出去，否则别怪本公主对你不客气。就为了这种事，公主就派人公然上门打砸？哼，这里本该就是我的公主府，轮得到你一个小小的县主住进来吗？